Inilah tempat Desa Yucun Anji Kejang yang merupakan berdirinya landasan air hijau Gunung Hijau ataupun yang berarti Gunung Emas dan Gunung Perak. Pada tahun 2022 diluncurkan program Yucun Global Partners yang menciptakan generasi pemuda desa berkumpul untuk mengumpulkan para talenta muda.这里是青年在村生活灵感便利店，然后是由一些在村青年发起并运营的一个在乡村的青年公共空间。那在这里呢，我们展示了很多青年在村的生活灵感的一些方式，比如说比较抠搜的可持续的生活方式，比如说关注乡村议题的一些公益的生活方式。那同时呢，我们把这些灵感变成了实物的周边，在这里进行售卖。 那在这个空间的每一次销售，我们都会做买一捐一这件事情，就是每卖出一样东西，我们会捐一块钱给到渔村的友谊公益生态的基金。对，那这是我们在村做的事情。那后面这个地方呢，叫 Donate 咖啡。Donate 咖啡它其实就是英文 Donate 的中文翻译。那也是希望在村里可以倡导一个捐赠的慈善的文化的氛围和一个行为方式。那这里就是我们的空间。张老师您好，你好，我是美赞渔村国漫茶咖的运营负责人。那我们为什么叫做美赞渔村？因为我们是上海美术电影制片厂跟渔村联合打造的一家国漫茶咖，我们是以国漫为主题的，所以我们可以在这边看到很多国漫的 IP 形象，像葫芦娃，还有这边我们有黑猫警长啊。那我们可以一起到里面去看一下啊。这边的话是我们一个饮品的一个区域啊，然后这边我们是文创周边的一个展示售卖的区域。这边的话是我们一个手办墙，所有的手办都是来自于上海美术电影制片厂。因为安吉是竹乡，也是绿水青山的一个发源地，所以我们会做的有一个 自己的一个IP，竹子的一个IP啊，还有这个山神的一个IP。这么一个小乡村，它会有这么大一个魄力，就是招募全球的年轻人，大家一起去做这样一件事情。我觉得首先这个魄力吸引到了我。其实现在不是说，我们到乡村来是帮助乡村。 其实现在更多的是年轻人需要乡村，那我们在乡村我们来做各种事情，你像有些对于大自然的一个研学啊，还有做露营啊这些，我们其实更多的是需要到乡村来。那我们作为国漫的话，我们也是首次进入乡村，所以我们也是希望能够自己做一些之前没有做过的东西，我们也会 经常去做一些就是大家一起坐下来就一个夜话，一个茶话会，我们互相去沟通。其实这样合伙人跟合伙人之间的沟通会能产生更多的火花，也是。合伙人的话，到渔村来，我们创业跟在城市里自己去创业区别就是，你只要有好的想法、好的创意，这渔村这边他们就会帮助你。 无论是资金困难啊，还是对于就是说场地上有什么需求啊，他们都会给予你很多的帮助。